嗨，大家好，这里是 Eric 的电台，我是 Eric。今天 Eric 要来教大家一个训练，如何通过一个动作简单高效的训练到全身。那我就不卖关子了，这个训练就是划船。在很多人眼中，对于划船的印象还停留在让环绕着绿树红霞。但是其实这项运动远比我们知道的要更为普遍。考大家一个问题，除了赛龙舟，你们可曾知道国际上最出名的民间划船比赛是什么呢？没错，就是来自于两个你们挤破头都想挤进去的牛津大学和剑桥大学之间的划船比赛。For Cambridge to bring them home. The finish line is coming, and it's coming too soon for Oxford. Again, they're creeping back in. But 当然，我是没法教你们如何才能考进牛津和剑桥了，但是划船我可以教啊。平时我们经常在健身房看到这样的设备啊，这个就叫做划船机。因为不是在任何地方都具备户外划船的条件，所以划船机也就应运而生了。当然，不光是在健身房，现在很多人是喜欢在家里备上一台划船机，取代了曾经处于这个统治地位的跑步机。那我们就来看看这个划船机究竟为什么成了很多人的新宠，它有哪些神奇的地方呢？在很多人的固有观念中，会将划船机和跑步机以及椭圆仪等器械放在一起比较，但其实划船机比它们都更为全面。跑步机和椭圆仪更适合单纯的拿来进行有氧耐力训练，但是划船机并不止于此。划船机提供的阻力模拟了船桨在水中的阻力，当你划桨的速度越来越快，越来越猛，那么你所受到的阻力也就越大，这就建立起了一个基本的抗阻力训练模型。这样一来，不仅可以满足长时间低负荷的有氧耐力训练，也可以满足短时间高爆发的无氧力量训练。除此之外，划船机还是以上几种设备中肌肉参与度最高的一款器械除了少量推力的肌肉，全身有85%的肌肉都将被募集到，诸如这个负责伸膝伸髋、屈膝屈髋的肌肉、核心、背部、肩部以及手臂的肌肉等等等等。如果单纯考虑有氧和减脂，那么热量消耗会因为速度和阻力的变化而不同。只要你不是那么1个小时的热量消耗应该是在400到800大卡的区间。平时1个小时你们的有氧消耗大概多少？弹幕告诉我。很多人以为跑步机会比划船机更简单，其实不然按下开关人人都能跑起来，但是真正掌握正确跑步技术的却是极少数。而划船机因为有这个轨道，同时双脚被固定住，所以更像是上一期视频中我提到的这个固定器械和自由重量的对比，它更像是一台固定器械，因此也更容易上手，也更容易掌握正确的动作，对新手比较友好。划船机属于这个滑关节的运动，减少了大量跑跳所带来的对膝关节的冲击。但是即便如此，我们依然需要保证下背部的挺直，以及避免膝盖内扣等错误姿势的出现。这个划船机不仅适合想要在保持肌肉量的情况下减脂的人群，而且在高阻力模式下，对于初级和中级训练者还能起到一定的增肌效果。最关键的是，还能同时提高全身的耐力和爆发力。那么接下来我们就来学习一下划船的技术要点，很关键。先来看看划船机的构造，这是一款泰诺健的 Skill Row 划船机，一共分为4个部分：阻力系统、轨道、握把，也就是船桨，以及显示系统。由于这个划船机是自我供电，不需要接外部电源，所以在动作开始前，我们先轻轻拉动一下把手，让机器运行起来。这个时候，我们再打开手机上的 Skill Row App， 并通过蓝牙进行连接。在 App 里，我们可以根据自己的目标选择不同的训练模式，还可以参加定期举办的这个线上比赛，以及线上挑战世界各地的其他健身爱好者以及运动员。这个就很有意思了，因为你很有可能遇到也正在使用这台设备的专业运动员，甚至是奥运级别的选手。首先，我们坐到座位上，然后调整一下臀部和座位的接触面。
目的是为了让骨盆和腰椎处在正确的位置，保证了下背部能挺直，然后再固定住我们的双脚，调整踏板以匹配脚长。绑带应正好穿过脚面的最宽处，一定要确保绑带拉紧实了，这样才能起到最好的稳定效果。此时，双手全握把手，拇指包住下方，握距与肩同宽，肩部放松下沉，脖子处在中立位，不要紧张。在保证了下背部挺直的情况下，再尽量往前屈髋屈膝，直至小腿垂直于地面，后脚跟可微微抬离踏板，肩胛骨向前展开，将双手往前探，这就是我们的起始姿势。首先，在下背部保持收紧的状态下，双腿同时发力，伸髋伸膝，驱动身体向后，直至膝关节接近打直。然后上半身向后倾仰，从右侧来看，身体自1点钟方向逆时针回到了11点钟方向。最后再通过背部和大臂的集中发力，带动手臂往后，将握把拉至胸内处，驱动阶段就完成了。和驱动阶段一样，恢复阶段也分为3个部分。先将双臂放松打直，然后上半身从11点钟方向顺时针扫过1点钟方向，最后通过屈髋以及屈膝将身体拉回至起始的位置。OK， 我们再来看看在驱动和恢复阶段有哪些需要注意以及规避的点。第一，首先是驱动过程中，肘部、腕部、把手以及链条要处在同一个平面内。第二，下背部保持中立位，不能过度屈曲，不然长此以往可能带来伤臂。第三，肩胛骨要以最大的幅度来进行移动，增加这个做工的效率。第四就是节奏，根据个人情况和目标的不同，可以以不同的节奏来进行划船。常见的划船节奏通常是每分钟22到26次。第五，驱动和恢复的时间并不是相等的就像咱们做抗阻力训练，而是大概为1:2的时间比。这台泰诺健的 Skillrow 划船机有个蛮不错的设计，就是这个旋钮。看似简单的设计，却包含了2种不同的阻力模式的13种档位，分别为 Rowing 和 Power。你可以简单理解为适合长时的耐力划船模式，以及力量项的高爆发训练模式，分别为10档和3档。如果你的训练目标是基础增肌和提高爆发力，那你可以选择 Power 模式，调整档位来匹配自己的力量。一周建议训练3次左右，每次半个小时。如果想进行长时间有氧的话，可以选择 Rowing 模式，一周进行4到5次，每次40到60分钟。可以根据自己的实际情况进行强度的增减，量力而行。讲完了训练，我们再回过头来看看这台性能怪手 Skillrow 出自泰诺健之手。泰诺健我们健身的都知道来自意大利的顶级器械品牌，前卫的设计，一流的材质，完美的做工。Skillrow 划船机的阻力系统采用了不同于其他品牌的单纯风阻或者是水阻，而是采用了混合风阻和电磁阻力的 Aquafeel 技术，以最拟真的阻力曲线还原了运动员在真实水面划桨的体感。精巧的滑轮设计，让你在舒适的姿势下就能轻松进行阻力模式的调节，然后通过蓝牙连接到手机 App， 提供多种实用的训练模式以及线上的挑战模式，并扩充了原生屏幕以外的实时反馈数据。不同于力量机械，这种高消耗性的器材一定要质量过硬，经得住高次数的反复折腾。Skillrow 最大承重160千克，并能在265磅的拉力峰值下承受多于1050万次的循环。果然是只幸福怪兽。OK， 今天内容就讲到这，这里是 Eric 聊电台，希望大家多多支持、点赞、评论、转发，一键3连来一波，你们的鼓励是我最大的动力。我是 Eric，咱们下。